这是我见过最奇幻的庇护所，它的建造方式十分独特，利用树枝与稻草搭建而成。富足的空间不仅能容纳一人居住，其远离地面的设计更是避免了野兽的攻击。身为一个顶级的野生解说博主，看过太多的优秀的野外建造者，然而今天这个小荒，我不得不说，在我心里它的设计不仅简单实用，而且充满了奇思妙想，在野外生存绝对算得上是个王者。他就是本期的主人公瑞克。今天准备在此地安家落户，只见他拿出自己的家伙事儿，先去不远处收集一些不成材的小树，既然不能茁壮的成长，干脆用来给自己撑个场。此时的季节刚好步入冬季，湖面已经有些许的冰渣，尽管现在还没有下雪，但天气已经非常的冷。瑞克也是马不停蹄地干了起来，他准备用柳枝搭建个庇护所，这种木棍长度正好软硬适中，先拿来做个骨架还是刚刚好。只见他利用细木棍向上搭出轮廓线，随后把制作好的轮圈给安排上，让它们紧密地相连在一起，交界处用线绳进行加固。瑞克试了试180斤的重量还不错，顶部也是如法炮制，直到搭建出一个结实的结构，看起来有点像个大号的鸟笼子。在野外生存就要学会利用周边资源，才能让自己混得风生水起。而这些早就已经变黄的芦苇干，就是搭建庇护所的最佳建材，得益于其柔软的质地，只要收集的足够的多，且把它们一根根团结在一起，就能做出密封性极强的庇护所。小黄，我看来这么多搭建方式，能把芦苇杆利用得这么极致的，也唯有瑞克这个20多岁的小伙子。只见他把一捆捆的芦苇杆依次的给摆放在框架上，用来充当庇护所的墙体。不得不说，这一套干净利索的手法，没有在工地修行个1坤年都学不来。但凡是少一天都不会如此丝滑给力。随着把芦苇杆全部给固定好以后，大体的雏形也呈现出来。不过小黄，我越看越像是个鸟窝子。宝子们，如果要是你的话，该怎么利用这些芦苇杆呢？至于这种缝隙的地方，瑞克都会给密封的严严实实，而且每一层都要错缝摆放，只有环环相扣才能相亲相爱。这才刚刚干了没多久，外面稀里哗啦的小雨就悄然而下。瑞克也是赶忙的加快步伐，只见他把剩余的几捆稻草全部都给利用起来，一捆捆给夹塞成前排的墙体。现在从正面看起来感觉还不错，有点巨型鸟笼的意思。不过想要给移动到大树上就比较困难，毕竟自己一个人多少有点吃力。好在瑞克经常半夜偷偷看荒野建造，对于搬运鸟巢有一定的心得。只见他用绳索把笼框给固定好，接着几个藤萝之间爬了上去。他找了一根比较结实的树杈，把滑轮索道的轮轴给固定好，接着把下方的绳索串联上去。现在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想要轻松将其给拉拽上去，还需要最后一步，那就是给底部做个稳定神器。只见瑞克把几个粗壮的木锥子夯实在泥土里，每一根都要相互交叉在一起，用线绳给牢牢地绑定在大树上，这样就可以利用杠杆原理将其慢慢地拉拽上去。随着几个大开大合的动作下，一座鸟窝庇护所完成。看得出来瑞克也是相当满意，而且这个远离地面的高度，完全不用担心半夜野兽的侵袭。不过为了能睡得更加舒适，他还是去一旁收集一些柔软的稻草，来给内部重新布置一番。尽管内部看起来不是很大，但容纳一个人完全没有问题，而且有了柔软的稻草，睡起来也是相当的舒适。虽然全程搭建不用一颗钉子，但却比大多数房子更加牢固。现在整个庇护所算是完成的差不多了。至于大门的制作，瑞克还是采用同款材料打造而成，这样放上去才会更加的统一。别看瑞克今年20多，但这个经验没得说，不管是奇思妙想的设计，还是对于环境的适应力，举手投足之间都有了大师的风范。趁着天色还没有黑下来，瑞克抓紧做了个捕鱼神器。只见他把木棍一端削尖，开始去附近寻觅食物。像这种河里的小鱼，瑞克肯定不能放过，大家都是为了活着，这就是个凭本事生存了。果然还是瑞克技高一筹，看来今天的晚餐是有着落了。只见瑞克升起篝火堆，接着把小鱼都给串联起来，放在上面烘烤个7、49分钟，撒上增加趣味的小佐料。身为一个野生的王者，每顿饭都要有讲究。就单从这个和面的技术来看，是要给自己做个烤面筋，相信没有什么比现在更幸福的时刻了。再配上蔬菜水果沙拉酱，吃起来都是美滋滋。随着夜幕降临在这片大地，是时候回到自己的鸟巢了。至此，这座搭建在树上的庇护所完成。如果让你住一天，你敢吗？宝子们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我是小荒，我们每晚不见不散。